大家好，我是绿萝。今天呢，我们来聊一聊《金瓶梅》。作为中国情色文学的鼻祖，《金瓶梅》，即使是放在思想很开放的当下，可能很多年轻人呢，一听说这个书名，不自觉的会联想说，这可能是一本黄书，想到一些荒唐的事儿吧。总之呢，印象不会太好。的确，无论小说的内容呢，还是讲述的背景，无非是窄门市井当中的一些故事。你可以说它确实是一个大俗，但是呢，正是这种俗，如果你真正读懂它，你也会发现，原来里面讲的很多事情呢，其实是很贴近我们的生活的，甚至呢，可能有你生活的影子。为什么一本看作是黄书的小说，会被古往今来很多的名家所推崇呢？或许当真你摘下有色眼镜去看它的时候啊，你可能会改变对于它的这个想法。我来说说我自己的感受。我们都说呢，《金瓶梅》和《红楼梦》呢有异曲同工之妙。你看这贾府的命运，就像坐了一个过山车，因为皇帝的恩宠呢得以兴盛一时，也因为呢得宠，自然呢贾府的子弟犯的一些过错呢，都是能够掩盖过去的。可是当贾府失去了靠山之后呢，墙倒众人推，平日那些巴结贾府的人呢，都是躲得远远的。恰似《金瓶梅》里面很多人的命运。西门庆呢，靠着做生意发了家，但是呢，他觉得还不够，于是呢，就买官会官。买官呢，买到了蔡京的头上，各种稀奇的财宝呢，放到了蔡京的面前。这个老狐狸呢，也不管西门庆求的是什么官，撇下2张空白的委任状呢，就让西门庆自己填。结果就是西门庆靠着暴发户得来的产业，不久就败落了。而蔡京呢，这个历史上著名的贪官呢，最后也死得大快人心。其实就应验了那一句话，叫天道好轮回，苍天饶过谁？不义之财，飞来的横财，可能会让你爽快一时，但是呢，保证不了你一世。西门庆呢，为了金钱、名声和美人呢，不择手段。潘金莲有了西门庆的宠爱，排挤迫害其他几房。孟玉楼最有主见，为了自己的爱情放弃了他的事业，算是这几房妾室当中呢，结局最好的。而正妻吴月娘遵从3从4德，唯命是从，不会反抗丈夫，因此呢，也纵容了西门庆有了这些荒诞的生活。而对于李瓶儿这个女子呢，西门庆竟然在她临终之前呢，一改往日，有了怜悯之心。这或许就是人特有的矛盾性吧。小说呢，虽然是围绕着西门庆的情爱来讲的，但是男女之情背后呢，其实它就是各种利益的纠葛。人物的现实，或者说人性的现实吧，就算是无足轻重的小人物，其实他们的做派呢，都会有我们社会当中很多的影子。这也就是为什么我说啊，《金瓶梅》很现实，现实到就像发生在我们身边一样。所以我建议大家有空的话呢，可以看一看这本书，深度故事看人性，我相信你一定能有所收获的。